大众的电动剁椒鱼头可能要来了。就在刚刚，有国外媒体称，全新车型大众 ID.2 会在下周的德国慕尼黑国际车展亮相。虽然名字还没有完全确定叫 ID.2O 还是什么，但本质上是之前参加过展出的 ID.2O 概念车的跨界版本。这也是大众集团首批采用 MEB 平台前轮驱动版本的电动车，所以价格方面也不会太高。参考现款 ID.3 的价格，这玩意儿畅销版本应该在10万以内。从视频来看，有点像缩小版的大众途凯，电池是磷酸铁锂，但目标是在性能不打折的前提下大幅压缩成本，续航最高可达450公里。外观比之前展出的概念车要稍小，所以 ID.2 的定位很清晰，就是个家用代步小车，不讲驾驶激情，不追求什么黑科技，主打空间够用，配置不拉胯，价格别太离谱。如果能把这些基本功做好，那其实就挺有竞争力。